么画两边，看脚下鲜花和梨儿怎么成一对儿，看周围热热闹闹的人们在一起聊着点，仿佛一幅画。看我冰糖葫芦一大串，把它全都丢一边，只要你能夸我，夸得我高兴，这鸡蛋我就分你一半。好铁蛋，我夸你的好话又一箩筐了，你好歹给我尝两口嘛。别急别急，再说说看，我还有哪儿好啊？你还要我怎么说呀？哎呀，妞妞，你不是天天念书吗？怎么说来说去就只会这几句呀？可是你就不能从书本上照搬两句来夸我吗？这也太对不住我这鸡蛋了。哎，等等，别，味道真好。啊，这是最后一个了，妞妞，你可要加油啊。你怎么，你要不想说那就不说呗。好铁蛋，不是我不想说，关键是你的好又怎么是我一上午就能说得完的呢？要不你先把这鸡蛋给我尝尝，咱俩再接着说好不好？没事，快说吧，不管多长我都一定听完。这个最大的我可是特意留着，一直都没舍得吃呢。你看这鸡蛋这么大个，一定是个双黄蛋。哎，那真想咬一口啊。铁蛋，好铁蛋，这个就给我吧。只要你能变着花样把我夸高兴了，这个呀就归你，怎么样啊？哎，你有完没完呢？小气鬼。可不是我小气，这几个鸡蛋是我辛辛苦苦帮我妈挑了一个多月的水才好不容易换来的。你不过是动动嘴说我两句好话就能吃这个最大个的，还怪我小气。算了，你要是不想吃我也就不强求了。哎，好铁蛋，是我错了，你别计较，你宅心仁厚，气量恢宏。你在说什么呢？夸你呀。我没听懂，不算。你刚才不还要我按书上说的夸你吗？现在我说了你怎么可以不算呢？可你也得说我能听得懂的话呀，不然你骂我我还当你夸我呢。你不想给就明说，耍我玩呢。哦，对了，我差点忘了，妈妈说女孩吃双黄蛋会嫁不出去的，这个鸡蛋可不能给你了。你别生气呀，我也是为你好嘛。你这个坏蛋。哎，妞妞，你想吃鸡蛋还不容易，叫你家哥哥拿下呗。神气，臭铁蛋，坏铁蛋，亏我白白浪费那么多口水来夸他，一个人吃那么多鸡蛋也不怕撑着。哼，
铁蛋带耍我，我要你好看。铁蛋、哦、你来干嘛？我可告诉你，刚才你用石头打我了，咱俩算扯平了。哼，小气鬼，谁跟你计较那点破事了？我来是给你看个好玩的东西。你有东西送给我？不是送，是借你看一眼。什么呀？不就是一节竹筒子吗？别不懂装懂，什么竹筒子，这是个望远镜。望远镜？什么是望远镜？什么也看不见呢？傻瓜，没见过吧？望远镜就是能望见远处的镜筒子。我知道，听九爷爷说过。嗨，说你还不服气，你得站到外边，把筒子贴着眼睛看远处才行。知道了。没有啊，拿段破竹子想来骗我。我妈妈可说了，喜欢骗人的女孩也嫁不出去。是啊，我就骗你了，怎么？你今天还没骗够我吗？实话告诉你，上午我夸你的那些话也是骗你的，你根本就是个讨人厌讨人嫌的臭小子。你再说一遍。臭小子，坏小子。铁蛋这个坏家伙。妞妞，妞妞你在哪儿呢？妞妞，快去肉店、帮我把那块猪头肉拎回来。嗯，好嘞。哎呀，困死我了。哪里跑、啊、你干嘛？好你个妞妞，刚才敢耍我。我听说你最喜欢和小动物玩了，来吧。救命！别跑，妞妞，你给我站住！你别过来！你那个望远镜做的可真不错呀。阿珍姨。啊！哎呦！好啊，你敢耍我，你等着。嘿嘿，这回你可跑不掉了吧？阿珍姨，铁蛋欺负我！还练这套，我才不信呢！铁蛋，干嘛呢？没干嘛呀？还撒谎，成天就知道欺负女生，看我回家怎么收拾你！你这个懒东西就知道睡觉，养足了精神好明天一大早又叫个没完，是不是？你说你这个笨鸡，成天干打鸣不下蛋，养你有什么用？天天天不亮就催命鬼似的瞎叫唤，害得我起早贪黑的做苦工。你下了个蛋，老板，哎呦，下蛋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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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下蛋了，老板，老板，老板，出大事了，出大事了，下蛋了。别慌慌张张的，慢慢说。咱们家那公鸡，就咱们家那个哥哥大，他下蛋了。哈哈哈哈，郑老板呢、郑老板，你这客栈什么时候改成戏园子了？今儿个唱的是奶出啊。真的是真的。小六子，刚才你去哪儿了？是不是又去后院偷酒喝，喝醉了跑这儿来胡说八道？老板，我冤枉啊。您去后院看看不就知道了吗？咱们家那只公鸡哥哥大真的下了好大一个蛋，就在墙边那堆草上。
新鲜新鲜，老夫我听说过六月飞雪，扁担开花，就是没听过公鸡下蛋。走走走，咱们都看看去。看起来没什么特别的呀，这怎么看都不像是公鸡蛋啊。怎么，难道说郑老板还真见过公鸡蛋？这你说实话，刚才到底有没有偷酒喝？没有，绝没有。真的没有？要是被我闻出来，就喝了一点点儿。哼，不问自取，视之为窃，枉费我平日里对你的教诲了。不是老板，那是客人剩下的，我琢磨着倒了也是浪费，就算是客人喝剩下的酒，喝了也就喝了，干嘛说没喝来骗我呀？你老实说，这鸡蛋也是从哪儿顺来的吧？还想骗我是什么公鸡下的蛋啊？冤枉啊，老板！我要是真偷了，让我天打五雷轰！这真是各个大下的蛋。这下惨了，各个大。来吧，我们一起。欢天要喜地，开开心心快乐的游戏，收取我们自己。来吧，我们一起，属于你的天地，带来一起分享这甜蜜。